2、3次摔了之后，慢慢的开始从不进电了。线下修过2次，同一个师傅，同一个师傅修过2次哦，他这个就正常的。原因说是充电模块上了什么管，似乎是充电模块上的 MOS 管坏了，主板有开裂，2次维修好都是开始正常，用时间长了就又充不进电了。他是不是直播间看了我们天天说的这个前端 MOS 管，前端 MOS 管？他没有换啊，你看呢？新的哇，原装的哇，它是尾插座是虚的嘛？他们管子没换啊，管子确实是没换。然后我先看一下尾插座，有没有可能就这样好了呢？但是我只看到尾插上面它的角是不 OK 的哦，所以这样好的话，那也是可以哦，可能吗？这怎么搞啊？这么我在这边搞半天，尾插槽糊掉了。他这个应该修2次，全是修这里了。我放大给你们看一下啊，这不用说了，修2次就全是修这里。看这个排线，这个地方是咖啡色的，这个地方是黄色的，它吹的次数多了，给它吹糊掉了。所以它现在的问题是这个座子坏了，啊，座子坏了。然后看这边啊，座子这边都干糊掉了。我不知道是不是5伏也短路了。哎。然后锡跟铜搞在一起了，哎，耍猴了。锡跟铜搞在一起了，它去不掉啊。然后这边是刚才是高温过的锡和铜融化在一起了，搞不掉，我是用打磨笔直接跟它齁掉了。好，然后这个地方能烧成这样子的话，那么我怀疑板子上有短路，来看一下，红笔测量无尘的 OL。红笔对地，黑笔测量的组织尾300多，没有问题吗？好，然后目前因为现在尾插座子没装，那么我们现在可以用稳压电源5伏来看一下这个机器充电是不是就是尾插排线问题。来，电流，我们现在只要开5.2啊，5.2、5.3都可以啊。来，现在看负极、正极怼在5伏通路上面，我们来看一下，200毫安。240、300、400、1.2安、6.5安，这充电行不行？尾插问题，尾插排线问题啊！因为我们现在看到没有，1.2安是稳定给它充电的，非常稳定的，它不跳的，也不抖的。来，马上系统都进了，充电也是正常的。那么它真正的问题在哪里呢？排线坏了。排线坏了，然后就这边有问题，我们等一下跟它换个扣子看一下。好，2%了啊 ，OK， 搞定。